姐妹们，这是我从大老远的宁夏背回来的滩羊肉，我在他们当地吃这个羊肉可好吃了。我妈他们去不了那么远，所以说就买回来一块，在家里给他们做个一羊三吃啊，看没？按照他们当地的配料表去做，看看做出来是啥味儿了，行不行？快走！老姑娘，以后你和季安出门不用每次都给俺俩带吃的，你说哪次都大包小流的，你说这花这钱还挨着累，回来挤车还不方便。你看我爸天天在家里守家带地，给俺们带孩子啥的。俺跟季安出去看人当地有啥特色，就顺带脚给你们带回来了。我也想让你尝尝他们当地特色。俺俩都没事儿，就说我老姑娘孝顺。直接整块下，扔2片姜，直接盖盖。人家网上有说得用矿泉水姜，俺家这么大锅，你说得倒多少矿泉水？拉倒吧，还是3泉水吧。生姜、大蒜、萝卜妈，你帮我把生抽、老抽拿来一下呗。啥生抽老抽的，拿酱油行了。那生抽老抽里啊，全添加剂，这里啥也没有，就用这个。就咱小的时候吃的老酱油呗。也是，咱小的时候哪分啥生抽老抽的？好，快来吃西瓜，可凉快了。妈，不行，咱按个空调吧，热死了！你看给我这满头都是汗的。哎呀，按啥空调？又费钱又费电的。这咱们东北热天也就1个月，咬咬牙就过去了。哎呀，来，吃个西瓜吧，解解渴。妈，我有个想法。啥呀？你说我跟季安去学弄豆腐行不行？卖大豆腐？那哪能行啊？你俩多忙啊！再说咱往里起早。我也不知道行不行，我就是有那么一个想法，空的时候能干点事儿啥的。好，时间差不多了，可以做菜了。好，来啦！倒入咱东北的笨炸辣豆油，把这香料放进去，把这鸡骨倒里头，也倒炒一个。哎呀，好香啊！是这个香还是这个香？这个香，这个也香。现在我媳妇儿上得厅堂，下得厨房的啊。打得了小声儿，斗得了什么？说不出来了。直接加点咱们这边炖的高汤，倒点酱油，然后料酒，再扔2片辣椒，来点搁香了。酱不用加了，这香味都出来了。炖一会儿，盖盖。这个也到点了，看看咋样？哇，这也太香了！我的天哪，啥也没搁，就放了几片姜，老香了。别让你们看红红做的手抓肉正不正宗？应该正宗吧？啥也没放。来，拿刀剔肉。剔肉出锅喽！哎呀，我那上面撒点盐。给它抹均。来喽，哎。这剔肉也是个技术活儿。来，看看，肥肉相间的好不好？有没有想吃的？来，大宝，这大骨头必须给我大宝。好吃吧？好吃不？好吃不？来，给爸爸吃啊！啊，好，自己吃吧。妈，16吃饭了啊！老爷，你尝尝，你加一个那个肋骨吃，肋骨的肉好吃。我这直接上手了啊！你这真的是豪放。这个行，这老爷来吃这个。太肥了，太肥了，不肥不肥，这个正好。这有个酱，老爷，里边盐您少。妈，你吃。好吃啊，又嫩又香。不膻没有膻味儿吧？没有，一点都没有。好吃。这羊肉是好。是不是跟咱之前吃的羊肉不一样，老爷？不一样不，一样。嘿嘿，没有膻味儿哈。鲜啊，鲜亮哈。不像1斤买的100块钱。啊，这么贵呢别跟他忽悠你啊，30块钱1斤。 ？30也不便宜。贵，这不老姑娘一片心意吗？在咱这还给了27、28呢。多吃点，老爷多吃点。好。